今年新北市政府举办的民政家族运动会，石门区公所拿下拔河第二名的好成绩。而今天中华拔河协会邀请泰国国手来到石门参访，并且进行交流赛，期待透过跨国的交流，借此增进彼此的拔河技术。每年新北市政府都会举办民政家族运动会，在拔河的项目，今年石门区公所拿下第二名的好成绩。而今年中华民国拔河协会举办的协会杯国际邀请赛，邀请到多个亚洲国家来交流，其中泰国的拔河好手今天来到石门区参访，也来到石门区公所与同仁们技术交流，借此要增进彼此的拔河技术。他觉得台湾对泰国热烈欢迎，然后每一次来到台湾，也是学到很多的技术。那我们石门公所这一次在民政家族的运动会拔河赛取得第二名，赢得很漂亮，也让他们感受到我们机关团体、我们公务体系很团结，展现出这个拔河的一个团结的一个氛围。然后呢，彼此互相来做交流，所以特别安排在石门公所。由日前民政家族运动会中拔河项目的教练促成今天的交流活动。教练说，石门区公所同仁体重普遍偏轻，因此能够赢过40多个队伍拿下新北第二，仰赖的是标准的动作与拔河技术。今天再度带领景美女中毕业学姐及泰国国家代表队来到公所交流，要让同仁们从实战中学习，明年可以再得到一次好成绩。今天是泰国国家的拔河队跟集美女中的拔河队来我们石门做一个参访，那借由这个机会我们也做一个技术的交流，当然我们这边学习的成分居多，那透过今天的交流也让我们不禁会回想到我们今年在民政家族这个拔河大赛的那一幕啊，那充分的展现我们公所同仁在这方面的用心跟努力以及团结合作的精神，那也希望在这次的交流之后，我们在未来这个拔河比赛这方面的技术能够更成熟，能够在明年能够争取更好的成绩。在交流会上，除了与泰国国手景美女中毕业学姐拔河交流赛，现场更是再次播放石门公所拔河比赛的回顾，这也让公所的同仁们都再次感受到当时团结一心拿下好成绩的感动。而局长也期待透过不同队伍的交流学习，能够技术上有所增进，未来同仁的拔河成绩能够步步高升。记者赖品涵石门采访报道。